各国军方都希望可以拥有不需要跑道的垂直起降战机。当年德国开发、法国开发、英国开发，很多都无疾而终。1987年就是这个雅克列夫，他们当时推出雅克141型，那时候有包括12项的世界纪录，在整个思考结构也都很厉害。而且相互传说，就是雅克列夫的一些设计流到美国，美国才有能力生产出 F-35 哈。所以这个东西，我想是不争的事实了。那么现在雅克列夫这么厉害的领先的技术，回过头来要帮俄罗斯做全新的第五代对标 F-35， 看起来俄罗斯吃了秤砣铁了心，要来对付美国了。俄罗斯当局7月28号为了庆祝海军节，在圣彼得涅瓦河上呢举行了这一场规模很盛大、气氛很热闹的海上阅舰式。那根据统计，现场大约有20多艘的水面舰艇、1艘潜艇，还有4艘帆船来参加。那俄罗斯海军波罗的海舰队这回精锐进出，拿出了很多的压箱底。好，首先来看到就是俄罗斯舰艇20380型导弹护卫舰吉林号，这是俄国海军呢这几年来发展的一种新锐舰艇，通常称它为守护级的护卫舰。好，不过细节的部分我们要请厉将军来为大家说明。我首先要讲，其实一个国家你发展海权的话，必须要考虑到你国家的地理形势。那俄罗斯来讲，其实是一个可以发展陆权的国家，但平常讲它不适合发展海权。我们看一下它的地理位置，你就知道它北边面临的是北极海，对，波罗的海。现在尤其是芬兰跟瑞典都加入北约来讲的话，波罗的海变成一个北约的内湖。那另外来讲，它黑海，它面临海峡是黑海，黑海它要经过博斯普鲁斯海峡，它舰队才出得去。所以它那个黑海舰队等于也是被关在这个黑海里面。然后它另外一个就是太平洋舰队。那太平洋舰队来讲的话，跟波罗的海来讲，一个在亚洲，一个在欧洲，又隔得很远，没办法，这个必要的时候没办法集中兵力。所以我们看到日俄战争的时候，那个时候说波罗的海舰队就赶过到绕过整个地球到这边跟日本来解救他的太平洋舰队，但是没想到这两个舰队因为长途的奔袭，结果被日本所击败，这都是战史上面历历可数的例子。我觉得俄罗斯来讲的话，他尤其是苏联解体之后，他也认清楚自己国家的局势、地理形势不适合发展这个，不要要很务实的，你不要去发展远洋的海军，那你要从近海的海军护卫舰开始做起。所以他现在这个设计这一艘只有2000吨级的，但是这种军舰来讲的话，它是适合它的近海作战，就是适合部署在它的这种波罗的海或者是黑海，那在这个地方来讲形成一个近海的防卫。所以它吨位数不大，它只有2000吨，它只有12个垂发系统。可是这个军舰来讲的话，它是属于一种就是隐身的这种作战舰型，它的被发现的几率只有 0.01 哦，是非常低的会被发现几率。那它也装备了它该装备的东西，都虽然说是小不大，但是我们讲一句话，就是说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它不管是它的防空或者雷达性能或者是反潜性能都很好，唯一一个就是它不能做长途远洋的作战，因为毕竟你只有2000吨嘛，你开到外面去来讲的话，你的续航力来讲就有问题。它最多在海上时间是大概15天左右，那15天就不适合再从波罗的海开到太平洋来打仗，除非说是你沿途要有很多个补给基地、海军基地才可以。但是我觉得说是俄罗斯会发展这一代的军舰来讲的话，那它小归小，但是我觉得适合它国家的需求，所以俄罗斯来结合它自己地理的形式发展这种近海防卫舰，是适合它自己海军的需要来做一个设计跟发展。是，那另外一艘，您从图卡上的左下方可以看到这一艘23550型的破冰巡逻舰伊万帕帕林号，最近引发讨论。好，这艘巡逻舰呢是俄国新服役的一款大舰，排水量高达近9000万吨。好，那继续请教厉将军，它有什么样的亮点，帮我们介绍？这当然是非常亮，所以我觉得俄罗斯它发展的话，就像是结合它自己国家的地理形势，它为什么它北边面临的是北极海，对不对？北极海就是北冰洋了，那都是冰嘛，所以说是俄罗斯一直在发展，将来如果说是地球这个温度升高来讲的话，冰层慢慢变薄来讲的话，事实上北极海我们一直在研究会不会将来就取代这个印度洋的运输路线，也比较短比较长，所以这个俄罗斯很早就在发展它的破冰船。我举一个数字给大家了解一下，俄罗斯它的破冰船有到50艘，那同样在北极海周边的国家，另外一个国家叫做加拿大，它只有2艘，美国好像就2艘。所以你看这种从破冰船的数量，你就看得出来他们在这个破冰船技术上面有很长足的发展。那之前俄罗斯还有破冰船，它是什么？它是核动力的破冰船，它不是这种这个柴油的燃机或干什么，
它是核动力的，所以它很早就在注意北极洋的这种战略上的地理价值。那现在来讲的话，这是它第一艘，全世界大概只有这一艘是破冰洋的战舰，所以它把这艘这个它是破冰船，但是它整个设计是完全以作战为主的。你看它的船头来讲的话，它跟一般军舰不一样。那个破冰哈，它我们要知道破冰不是说是去把那个冰撞破，它是有点像骑到冰块上面去把冰压破的，所以它前面要做的很厚很重，它那种专门的设计。你如果说设计没有经验来讲的话，你如果说按照军舰的构想去做的话，你自己本身那个冰一结起来，你搞不好军舰自己会被卡在里面。所以我觉得那这个中国大陆现在也在发展破冰的行业。我们知道说是中国海警队它这个战力也蛮强的，中国海警船里面有两艘也是破冰船改装的，所以说是菲律宾在那边如果说是要打闹来讲的话，真是破冰船去当这个海警船去碰撞来讲的话，他连冰都撞得破，他怎么会怕你这艘这个小小的海巡艇呢？所以我觉得说是俄罗斯结合他自己国家的地理形势，他反而在发展北冰洋的战略。那除了说是有这种破冰船之外，其实美俄双方，中国也有了，中国是096的这种核潜舰，美国也有，都可以潜伏在北极海下面。大家要知道北极海将来未来一定是这个国家各国之间很重要一个战略的要点，因为在这个地方如果说哪一天真的我们是不希望了，那如果说是冰层渐渐融化的话，会不会取代现在已经有的这个印度洋的这种海运的路线，那从北极那边走确实是比较近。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如果在那边来讲，我们都知道不管是对北约各个国家，或甚至于对北美的美国或加拿大来讲的话，在那个地方发射这种战略型的这个导弹来讲，都是最短最近的一个距离。所以我觉得俄罗斯来讲现在很快发展这种破冰船的舰队，那未来来讲可以对它的这种北极海的这个运输的货轮提供一种护卫的作用。我觉得它目标是在以后发展北极海的航运路线是以这个为主。好，看完了海上，我们再来关注到空中。根据乌克兰媒体《防务快报》的报道，俄罗斯加斯特洛设计局公开了这一段影片，展示他们研发的新型无人机非洲局。好，这款无人机呢，在7月2号在乌克兰被击落，但是当时没有被认出来。俄罗斯媒体就报道说，非洲局问世，这个军事专家把他这种无人机描述为轻量化版的天竺葵。那他的任务呢，除了攻击之外，还包括进行电子侦察。好，用老师这部分要请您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一款新型的无人机。大家可以了解到啊，这次俄罗斯跟乌克兰之间发生冲突啊，这个无人机的使用可以说是大放异彩啊。那么而且同时呢，大家会发觉呢，传统武器当中呢，尤其是这个俄罗斯的这个表现呢，各方面来讲差强人意了，并不是特别的好。那么这个乌克兰呢，受到了这个欧盟或是美国在暗中的资助啊，主要的无人机表现，就是不管是用无人机来攻击或者用无人机来防御啊，都表现得非常好。那我们通常来讲都可以非常了解，俄罗斯本身的话呢，它的国防工业的基础是非常好的啊。这个好的话呢，其实顺便也在这边说一下，就是说是中国有个大学叫哈尔滨工业大学，哈工大，它本身来讲就是俄国系统里面训练出来的。俄罗斯家基本上的话呢，非常重视这种国防科技啊。那么原来的话呢，这个体系上来讲，就大家会觉得说，俄罗斯本身的工业人才跟那个大陆工业人才都是差不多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俄罗斯现在目前了解到无人机的用处嘛，所以呢，它会。那无人机现在最主要的功能的话呢，就是它可以做多样的功能。我曾经到这个福建的高新区去参观这个大陆的无人机的发展，那个有这个低空经济啊，有这种消防救火啊，有医疗帮助啊，或者说是简单的这种运送啊，农业上的。无人机本身最大的功用方面来讲的话呢，就是在军事上来讲的话，就是量大，而且的话呢成本低。那现在的话用保利龙都可以做成无人机的，所以说它基本上只要你保利龙机够坚固，能够带着炸弹去，那基本上的话呢也就能够满足了俄罗斯本身要改进他们自己无人机这一方面的缺失嘛。所以说这个俄罗斯本身要做任何事情的话，就有关于飞机上啊，就是简单粗暴啊，是他们一个发展国防武器的一个重要的原则。但是这里面的话呢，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未来的趋势啊。顺便在那边讲一下这个无人机的发展呢，因为我自己有看到大陆的发展，那个军用转民用啊，
的那个过程当中啊，确实是无人机会变成了未来战场上的主流了，主轴是这个是可以了解。那俄罗斯在发展这方面来讲的话呢，也是借这个机会有实际上这个实战的作用嘛，然后来发挥，让他们来表现一下。是，好，说到军备，我们另外还要来关心到的这个不需要跑道的垂直起降战机，各国军方都希望可以拥有，因为它可以机动部署，也可以降低航空母舰的技术门槛。那俄罗斯联合飞机公司旗下的雅克列夫飞机制造商就宣布要重拾以往的任务，继续开发这个垂直起降飞机。好，我们知道俄罗斯呢是世界唯三拥有垂直起降战机的开发者，那除了现在的这个英国猎鹰，还有美国的 F-35。好，上次跟您怎么观察现在俄罗斯？因为而且大家还说它对标这个美国的 F-35B。哇，这个垂直起降战机，我认为就是有军事迷，就是外行的人哦。看到飞机，咕就直接飞上来，不需要跑道。特别是在很多我们看航空母舰的这些宣传片里头，其实还是让人很兴奋哈，它不需要跑道。我想，其实最近我们都知道，其实，在最近这波战争是这样子。虽然在乌克兰战争，包括像基辅啊、莫斯科，他们并没有很严厉的攻击对方，比如机场炸得死去活来。可是呢，我们在思考，比如说台海战争这件事情，第一波时间火箭弹可能就把花莲啊、台东制航基地都炸掉，那我们的空力怎么办？其实你就会思考有没有可以垂直起降，或者是比较短的跑道，以及航空母舰的应用。我认为这个在刚刚前面老师讲无人机这个趋势上，在这一波有关于新的战争研发思路里头，有关于垂直起降战机确实是一个令人一直心里很痒的东西。所以现在其实俄罗斯这个雅克列夫又宣布他们要开发第五代，这家公司是不能说不止公司，过去是国营，是真的非常非常厉害的。你要在50、60年代当年的时候，德国开发、法国开发、英国开发，很多都无疾而终。可是真正所谓的垂直起降战机进入了大家的视野，还是真的是在1980年代的时候呢？就是这个雅克列夫他们当时推出这个雅克141型。这个141型是这样子，他们那时候有包括12项的世界纪录。包括他们当时的无人武器来到，包括飞的这个来到1.7马赫哈，所以非常非常的惊人。包括他们整个，包括推进在后边，然后旁边各3架的这个所谓可以垂直的这个发动机，在整个思考结构也都很厉害。而且大家都知道，后来苏联解体之后，然后呢都传说，江湖传说就是雅克列夫的一些图纸、一些设计的流到美国，美国才有能力生产出 F-35 哈。所以这个东西大概都是我想是不争的事实了。那么现在雅克列夫这么厉害的领先的技术，回过头来要帮俄罗斯做全新的第五代对标 F-35 不只是现在所有携带的武器，这些最重要刚刚讲垂直起降这个部分的厉害，所以很值得期待哦。看起来俄罗斯这些刚刚我们谈的这些东西是吃了秤砣铁了心，就是一定要在军事工业当中还是要重新发展自己巨大的实力，要来对付美国了。谈到了俄乌局势呢，看到川普最近最新的这个发表看法，他说呢，他跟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已经通过电话了，就在这几天，而且呢，在电话当中承诺要透过谈判协商来终结俄乌战争。那最近对照最新的法新社还有路透社的报道啊，说泽连斯基呢也在这个访问当中表示，他跟川普确实有对话，而且针对美方的军援呢、表达对于这个美国的感谢。但是现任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呢，在同一天则是也首度坦诚，他说如果川普胜选的话，很可能会危及到美国支持乌克兰的决定。好，现在我们看到说乌克兰的问题，在这次通话之前呢，泽连斯基大家如果印象的话，他曾经说他并不担心川普当选，他说因为他认为共和党也支持乌克兰。可是你看到他后来又改口说，如果川普当选，这个乌克兰的处境将会更艰难，但乌克兰人已经有所准备，是不是话中有话，意有所指呢？这个大使您觉得哈？因为目前最担心川普当选的，恐怕真的就是泽连斯基啊，因为他很怕被放弃 ，OK， 被抛弃掉。那川普说哈，这个要透过谈判协商来终结俄乌战争，您觉得万一川普真的当选了，他会如何来透过谈判结束这场战争？你看川普还没当选，他就来不及的要赶快结束这场战争啊！他可以不必管俄乌战争啊！这个是拜登惹的祸啊，拜登自己去承担嘛。嗯，可是他就已经跟这个泽连斯基通过电话，那绝对不是泽连斯基找他，泽连斯基没这个胆啊！他现在敢去找川普的话，那拜登会跟他算账的、啊。
这是川普的。那泽伦斯基他现在的 risk， 他现在的风险不只是说他能不能当，他的脑袋都悬在那边了。嗯，对，记不记得俄乌战争开打以后，好几次要谈，谁不让他谈呢？拜登不准他去谈判呢，不准他停火啊。对，今天他是被架在那个火战车上面啊，下不来啊。对，可是问题就变成川普给他一个机会，让他可以让啊乌克兰终于喘一口气的话。让他可以安然下庄的话，那说实话哈，他也不能太快的表现高兴啊。所以他刚一开始讲话，他觉得不对了，马上改口啊。嗯，就是说啊，如果川普当选，乌克兰的处境会，因为他还要考虑到，问题万一这个哈，这个拜登这段时间跟他算账，派 CIA 对他不利的话，他还是很危险的啊。现在泽伦斯基话不能说死，非常危险啊。他今天他所有的都是美国人在那边控制住的，他是不能够随便转变的。川普讲得非常清楚，在他的这个共和党党纲里面，他说，我说他国际关系想得非常少，他说啊，我们要防止第三次世界大战发生 ，prevent， 他叫 prevent 防止，然后呢，我们要尽力去怎么样，在欧洲及中东 restore peace， 去重建和平，他就讲这样子。所以呢，他不是在那边啊，在那边啊，这个是啊，摆姿态啊，他是真正确实他是要停止这两场战争的。对，他选的这个副手范是一样啊，他在参议院一直反对美国这个再继续支援乌克兰去打这场战争啊，因为没有意义啊，哎，他也是不喜欢战争的。那他不喜欢战争，可能是因为他年轻的时候在战场看到战场的荒谬，战争的荒谬哈、啊。跟那种哈，这种真正哈拿这些穷人家的孩子的性命哈来换取那些啊，这背后战争背后的那一庞大的利益团体的利益，对那种所谓的那种丑陋，对啊，所以他们是有信念的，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泽伦斯基应该很期望川普赶快当选，嗯，然后呢让他可以。结束这场战争也有个台阶可以下的，解除乌克兰人民的一个怎么样一个厄运。乌克兰现在国不成国了，这个国家已经打到半个世纪都爬不起来的一个国家。理解。然后呢，让他自己也有一个理由，对不对？对内可以交代，对外不必担心像啊拜登这样子的美国总统啊背后朝他开枪的可能性。是是。这很残酷的，所以这个到时候改口一下说，原先美国很支持我们的，现在呢美国换了人了，所以换人以后就支持就换了。 OK 好，那所以现在看到盟友我们刚刚一直在提到说，川普如果重新卷土重来再度当了美国新主人之后，很多的盟友也担心，包括日本在内哈。你也看到日本呢一改过去的保守态度，最近在国防上面呢积极的跟欧洲合作，当然除了跟乌克兰签署了为期十年的安全协议，今年还要提供这个乌克兰45亿美元啊，折合台币是1457亿的金额。那另外呢，日本先是跟英国、意大利共同开发了次世代的战机。日本空中自卫队19号到25号呢，更是第一次在北海道还有茨城县啊，跟德国、法国跟西班牙啊三国的空军的这个飙风台风战机来进行联合的演习。好，现在看到日本的那个会议跟。国家安全保障会议在今年3月，他们是修改了一个叫防卫装备移转三原则的运用指针，这是不是意味着说日本可以出口这些杀伤性的武器的成品了呢？蔡老师，应该说他们本来就想要去出口了。为什么用一个例子，就是澳洲，他们本来是日本要卖潜舰给澳洲了，可是说那时候订单被法国抢走，就传统潜舰，当然后来澳洲又变成所谓核动力，所以他那时候就想卖。那这一次跟上次一个不同点是，因为这一次嘛，我们知道啊，日本、英国还有意大利在开发第六代战机，那第六代预计是在2035年会成型，可是他们就会想。那英国跟意大利的话，他们就是说我开发之后，我希望要去卖给像是譬如说北约的一个国家。如果说他们可以卖，你不能卖的话，那你不是帮人家白白开发吗？所以他们就说啊，那我们可以卖。那卖的话，那就选定了有15个国家。所以这一次的通过主要是针对共同开发。可是这个共同开发的话，又会牵扯到刚刚主持人你所说的这种想法，因为他已经就通过了，过了等于是说我已经开了一扇门。那之后的一些武器共同开发，就依照这一条门就这样去走，可能就像譬如说是潜舰，
啊，或是说可能就是所谓的什么船舰啊可以去做。而且我们看一下啊，负责这个人的话叫做小野，是之前的外务大臣，现在是自民党里面负责所谓的安保的一个政调会长，就是负责安保这一块。他们基本的想法就会看到说，哎，那俄罗斯卖给印度，所以印度在这一次里面都不敢对俄罗斯讲太多的话。那我卖武器的话，第一可以降成本，第二个就是等于一个外交。那等于外交的话，他们又想到最近的一个韩国，因为最近韩国在俄乌战争里面卖了非常多的一个武器，特别是卖到波兰啊，卖到他们武器也不错。他们想，那我们东西也不错，为什么不能够像韩国一样？所以在这一次里面，就透过所谓的第六代战机，开了这么一扇门，对，其他东西嘛就依照这个模式下去去走，而且他们也是想，那我就下次再用一个内阁会议再通过，因为这次他只是内阁会议，内阁会议只要说首相叫下面的人类似来开个会议就过，不是国会通过。这种武器出口难道不用顾虑到美国吗？他们应该说会有跟美国稍微协商过，为什么？因为美国的话，他的武器他没有办法生产这么样的多，而且他们想过，我本来要跟你去开发，但是美国跟日本开发的话，他们会有一个难点，因为美国的话一些软体，像是我们讲的黑盒子啊这些，他都掌控在那个身上，那日本关键的一些，对，他都掌控，那日本那我自己不能够维修啊，包括一些美国武器来到日本维修的时候，他都围起来了，那围起来的话。那事实上日方也都看不到啊，他就能零件过来，他们帮他修一修，他再送走。所以这次跟英国、意大利的话是，这些软体都是我们自己可以控制，我们可以去做，跟美国的模式又会不同的。理解。接下来有一个分析啊，就是中国大陆社科院俄罗斯东欧中亚研究员啊张宏，他最近就分析说呢，五月份乌克兰因为得到西方技术的支持，建立了无人机部队，所以打击范围跟打击效果都明显提升啊，给俄军带来很大的损失。那当然，这个谈到最近乌克兰最常使用最多的这个无人机啊，当然就是包括曾经就打了莫斯科号的土耳其的这个 TB2 无人机，还有包括美国生产的弹簧刀系列无人机啊。那这些武器就是这些无人机，施总看怎么样在这次的俄乌战场上发挥影响？可是我们看的都是零星的一些战果，它对于整个大战局似乎也没有发生什么扭转战局的能力，不是吗？啊，这一点我赞同主持人所讲的。事实上，那个。中国社科院这位研究员他提的不是那么的一个精确了。无人机在这场战争的一个应用已经有好一段日子的。那的确五月开始呢，我们可以看到在乌克兰这边对无人机运用的量的那个提升，但是我不相信说单一种武器会关键性的主宰了这场战争的结果或者是走向，我觉得这个东西不可能了。那事实上无人机它有它的一个问题啊。我们六月底的时候，美国宣布要卖台湾两款无人机嘛。那我们的退役将领像那个帅化明，他就站出来说，这是一个消失于俄乌战场的一个垃圾啦。他是把这个无人机，特别是弹簧刀系列无人机，他是批评的非常的一个糟糕啊。最主要的一个原因，第一，它的攻击力真的是有限；第二，它本身有它的一个脆弱性。但是我也不是说无人机完全没有用，它还是有一定的战术上的一个意义。否则澳洲也，否则澳洲也不会说大概两个礼拜前，它也向美国采购了一些无人机。对，所以它有一定的用啊，它效果有一定程度的一个限制，但是它不可能因为无人机的出现或量的一个扩充就扭转了战局。而且乌克兰使用无人机有一部分的因素也是因为乌克兰没有空优这一块，